接下来马上要进行的就是我们第一轮的 battle， 由我们的 Lucking 和 Wacking 的单双号组进行对决，请上场。Yeah，Let's get it。好，两边在场的各位，站在场上的最差也是一个全国冠军啊，其他都是裁判级甚至是世界冠军级的选手。阿雅和冰冰两位是中国第一组世界冠军。哇！然后这边我们的代表人物应该就是我们的 Randy 小博来出来。今天这边两位大前辈在这里，你有什么想对他们说的吗？在场下，我尊重各位前辈；在场上，绝对要把握住这个机会，打败你。哎呦！那等着你来战。等着你来战，战斗战，但牙哥说的也是等着你来为他点赞，好不好？好，两边的选手请注意，我先要决定一下你们的出场顺序。好，我们的单号组先出。Landy， 73号单数，29号单数，范范的号码71号。我们这边的 Locker 我不是特别熟，就我一个认识的都没有。然后对面一看，夜莺，然后冰爷，然后牙哥，哎呀，66双数，64号，90也是双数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其实抽完签之后，我看到对面的阵容，神仙一般的阵容。对，我好想去那边，我想。哎，行。86号双数。哇塞！我们这边阵容这么豪华，哦哟，那不用说的啦，真的毫无悬念。要加上我的手势，毫无悬念。我们这里胜算大，最起码我跟李冰冰在一起了。看我们这边队友之后，我觉得应该有70%-80%吧。好，想问一下，我们两组选手已经做好准备了吗？四位队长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et it. 那么现场所有的100强选手，你们准备好了吗 ？Let's battle, let's battle, let's battle.